看上了，你说不定要被妈望着那小孩一看，哎呦，长得真俊帅。一个，爸爸找一个。听说啊，离我们县城不远的地方啊有庙会，今天就带糖糖去看一下。哦耶！高兴了吧？每次出门都不带人家小老二。他不是在睡觉吗？就是，就因为小老二睡觉，所以把糖糖带出去，怕吵到小老二。真没给自己找借口啊！人家王二都知道了，小老二在那个家，我们在这个家。天哪，这边的车这么多啊！肯定都是来玩的呀。都是带着孩子来玩的。这边是我们这边的鱼王庙，据说很久以前怎么着怎么着怎么着。不知道就别说了，我们孩子去吃喝玩吧。对，主要是玩和吃。里面还有王婆说媒呢。那你也去争个亲，再给我找个手吗？这丫头，我白疼你了。这些人啊，那边就是王婆说媒，大家说我要不要去啊？闺女看到小动物又拉不动腿了。妹啊，你干嘛呢？走了。走了。软的不行，来硬的。走了，走了，可以。主要是不能耽误来相亲现场。看我闺女，你去帮忙找相亲对象呢。糖糖，你看到了吗？就得带着闺女出门，真是贴心小棉袄啊！你俩赶紧跟我走吧，别在这里丢人了。还不走啦？走了，走了，买好吃的去了。哈哈哈哈哈！我这闺女是真行。你还想要小兔子？别要了，你家里成动物园了。一小丸子，臭豆腐。安排。我要吃东西，你给我买吗？都这么胖了，你不是说要减肥吗？你天天说减肥。嘿，你们爷俩一唱一和的，还成我的错了呢。这是买完吃的了，看到小动物又拔不动腿了。小不要。那你就跟我要一个嘛，求求你了。撒娇也没用。闺女啊，不是我不同意，是你妈不同意。求求你了，妈妈。不行。真是不想再当铲屎官了。我也不想当了。这窝窝好大呀，我还没见过呢。妈妈，你看这小仓鼠多可爱呀。没钱，可真行，自己去问人家多少钱了。你想要也可以，他喜欢上床，他去你的被窝里拉屎尿尿。那你要吗？你说你让他上你的被窝吗？他拉你被窝里啊？他尿你身上？那你明天放学的时候，你老师就闻你身上好臭啊？这是在这里撒娇呢。哎呀，你听话吗？谁听话了？听话咱不用。这有意思吧？我实在经不住你闺女那个撒娇了，就给她要一个吧。